大家好，这里是2024第八届河北省旅游产业发展大会的现场。坐来面对面，有幸邀请到了中国女子铅球运动员巩立姣。巩老师您好。你好。前段时间我还在石家庄的小沈阳演唱会上偶遇过您。对对对。您觉得今年咱们庄里的摇滚和音乐气氛怎么样？我觉得特别的好，它不光吸引了我们当地的一些音乐爱好者，而且还吸引了全国各地的这种爱好者。然后我也觉得我们这个石家庄现在有很多这种称号，运动之城、摇滚之城，我觉得特别好。作为一个石家庄人，感觉特别骄傲。巴黎奥运会结束之后，回到家去河北的哪个景点逛了吗？因为我们单位离的是正定比较近，所以也是当时去这个正定古城转了一圈儿，然后那边的灯光呀，就是包括一些小吃啊，还有这个汉服啊，我都看到了，我觉得特别好。也希望广大的这个网友吧都能去当地的看一下。在河北有没有哪些就是您一直想去但是却一直没有机会去没去成的地方呢？我特别想去张家口，因为张家口我去过市里，但是没有去过张家口的草原上。我也特别想感受一下张家口住在蒙古包，然后在这草原上这种特别松弛的感觉。那下一步打算去张家口看一看。对，最近咱们庄里的五人制足球发展得非常火热。对，您作为一个专业的运动员，您在运动与文旅的结合上有没有一些考量呢？石家庄五人制足球我也看到了，然后我也特别的高兴吧，因为作为省会吧，也是在不停的向这种运动之城这种发展。我也希望更多的人通过运动给大家带来快乐，我也希望更多的人去参与运动。对，我也希望石家庄的体育吧发展越来越好。作为一个地道的石家庄人，您向广大网友安利一下咱们国际庄吧。好的，因为我是土生土长的石家庄人，我是石家庄鹿泉人。我也希望更多的朋友能来到我们石家庄来感受一下我们这种北方城市的魅力吧。然后包括我们有美丽的福特河，然后还有我的老家有这个天下奇寨、包头寨，还有很多的旅游景点吧。然后现在空气呀，然后这些氛围都特别的好，欢迎全国各地的朋友都来石家庄打卡。好，感谢巩老师接受我们的采访，也祝您在旅发大会上玩得开心。好，谢谢。